还没告诉我，这封信是怎么到你手里的？我在火车上还看到一个人，陆大少爷。阿言，你怎么了？这个女人很危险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都敢挑拨我们父子之间的感情，这个女人真有意思。证据我已经给你爹了，你追着我也没用。你写的吧？空口无凭，督军大人，你可不能冤枉我。火车上我们交过手，那天你身上的味道还有现在的，跟这张纸条上一模一样。陆大少爷的证据还真是别出心裁呢。阿笑，无论是报答我刚才救你，还是我今天因为你受伤，你都应该对我负责。松手！给我疗伤。我得尽快去找阿笑。你怎么知道我今天会去西郊？督军大人还真是执着。你认识珠儿吗？还是说，你就是珠儿？你没有死。我是木兰，珠儿是谁？是我一直要找的人。小时候，父母忙于生意，是珠儿的母亲王嫂把我带大，只有珠儿一直陪着我，我很喜欢她。我们一起约了去西郊拍照片，埋在树下，相约10年后的今天再一起挖出来。这10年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着这一天，想着珠儿。还真是感人。你到底是不是珠儿？西郊的事，只有我和珠儿知道。你够了！我这儿治不了你的相思病，你该走了。这个人情，我会还你的。我们把照片埋下，10年后的今天再挖出来。10年，10年后照片还在吗？在，一定在。 10年后如果还在，
我就嫁给你。那我可得挖深点。哥，赵德彪在邪教伏击了少爷，他这么快就动手了。这个女人很危险。原来是木兰出的力，以安和实业为诱饵，不仅把陆彦从驻地引到海城，刺激了赵德彪，还得了木兰这把迷人又危险的刀，真是一箭三雕啊！派人去查木兰的地。好的，哥。这么晚还不睡，是等着跟爹汇报吗？说，你跟穆小姐说了什么？有点乏。暗了是吧？大美君王，你竟然敢做这种灭门的勾当！那我不是有你这个当督军的好儿子吗？你若敢让我爹的名誉受损，我会毫不犹豫地让你消失。你只要好好消失我，这种事情就不会发生，我们陆家只会长久的富贵下去。你不会真的以为我是为了安和实业而来？姐姐，一直都带着呢，没有麻醉，省着点。姐姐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明知故问。按住。小时候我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就是在这儿，后来我们经常一起在这儿看星星、听风。我答应过你会好好待着，你也答应过我会从我的生活里消失，我做到了，你却食言了。为什么不让我陪着你？那柄飞镖会让你暴露，马上离开海城，不然我就把项链扔掉。你知道那意味着什么？松手！来了。陆先生。穆小姐。陆先生今日来，该不会是要答应我的提议了吧？我当然可以答应你的要求，但是我对你还是有点不放心呢。陆先生，那我应该怎么样才能让你放心呢？
如果没有那个意外，那封信里的东西就会送到我手里。可它偏偏出了意外。穆小姐，如果你希望我们以后合作顺利的话，就得让那个意外消失。意外？那个意外说你很危险。这个女人很危险。他想让我除掉陆衍。杯中夜色在坠落，是谁打破这片沉默？原来是我为所爱擦枪又走火。我不愿做暴风雨中的飞鸟，也不愿长眠于深渊，只祈祷在下一个10年挣脱这黑暗。要巧言令色，要心思荒漠，我有着执着踏破山河，当棋局逆盘，让命运反转，明知结局总不会